君所在，待我前去再叙。先生请旨，那里去不得。为什么？那里面住着翠香的夫人，我盈盈小姐。翠香国将军为何不知官印，却来报杀巨子？先生有所不知，我师父法本长老乃是相国替身，相国去世，夫人与小姐无聊邻居为不灵援军，楼上不及，故而暂时积聚四周。啊、哦，原来是此。红娘开了国门，是小姐。张先生，翠妇女眷来了，我们还是回避一下。先生，
请到方丈八字。啊，请小叔先迎一步，小生才知道。你在你西城风面吹点斜梯兵用鞭，家务要知教育用，
春天暴雨，盛放遍分享告示今天定把这口过相思平儿真值得白玉不离忘去笑纳，客中四次独立与我见教，正离爹万岁与一在宝沙交一见，以便问及近事，必是空王人多，臣平闲着啊。曾经啊，曾经，秀清搬了故人啊。长老晚风，红娘。长老，夫人命我来问，几时好与老相公做好事？本月十五，乃是子午寿宫之日，设下道场，就请夫人小姐前来念香。待我歇过杂气，你打了回去。哎，母生我去了，要报恩哎，好天忙去。哎，爹娘啊！先生何时备课？小小生无黑飘零。不能为父母做一些功德，使之伤心。小生已有答应文章，再见我的父母，不知长老肯发慈悲么？小亲之心，臣见有之。不知夫人可肯方便吗？这是好事，了言未语。哦，多谢长老。小生告辞。那小娘子想必须要出来。小娘子答应，谢上万福。贵问小娘子，这是莺莺小姐身边的红娘子，我就是和老你同门啊。小生姓张名公，字俊才，乃是西洛人士，年方23岁，正月17日子时祭祀，并为此妻。哎呀，谁问你嘞？我又不是算命先生，要你的生年八字有什么用呀？这位红娘子，小姐，站出来走走嘛。嗯，出来的什么？夫人去草林边上，自家你进教育房。山来山出童子辈，夫
上不管是重大地理发言自古训你到世上怎管把你你骂云女我红娘不追究老夫人她文字你真承担相公，时雨不早，我们回去吧。回到地堂，奔次迎来。奔到哪里？奔到庙堂。住在哪下？靠近西下。文姑和尚知道小姐每夜来花园烧香，怎么还不见来呀？一根儿晚难解无声，怎不问该相与同情，再早儿多听夜早家不宜，我只在太湖上上等，等于我那真真实实袅袅叮叮的小弟影影。
寒金妈妈我来讲、啊啊啊啊、小姐老娘替小姐这好料吧暖小姐早陪我呀陪一姑姑给死者我死于小弟八年才上啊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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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小弟我对你说句好笑的事什么好笑的事谁说老夫人差红娘到长老那里去问杂技玉鹏就要那天在过门儿女家的那个岁月他的红娘生生咦说小娘子哎，不是盈盈小姐身边的红娘吗你说小生姓张名公是君子那是喜乐生日你放儿子三岁正月十七的子日生哎，小生我并不认此妻呀这要你去问他了哎呀谁问他嘞哦他会提上小姐的名字呢是你叫小姐哎长出来猪猪嘛这红娘好好的抢吧了一顿你不抢吧他也罢哼世上就这样的傻瓜我要不抢吧他他说不定晚要是些什么风话的你对老夫人说过没有我还没有你不生也罢听小姐之言颇有见怜之意我不明您是一岁困他是我余生永远
心里亲，小明儿怎不忘欢作迎你但愿得该将就到天明。有五条将生命故事的五千人马为之人 QQ 声声要一引小记住他咋不能知道不肯他要帮不少小生死于安排这世间为我这样尽不顺天马是人啊老夫人大事不好了有五家本将生命不死的五千人马为之子们另求生生要要什么要你的小姐做他的不成母亲母亲母亲迎敌风雷问家相顾门第正生家母儿心欲出生什么家事事到如今母亲不在李三儿还是把儿心计拿着一来是也得拆在老母亲二来是免得外地花灰尘三来是终身无日命可保死来时先人邻居得爱你那无泪姐姐好姐姐我浪三世的人生也抱得彩家有在根阴阴杀日谁是生先林的丹花也成苦痛于了死亡苦你这条爱的情姐姐我儿千金之体为娘正身将儿先着救命老夫人外面才被撵到怎不把夜影小姐送出他们要放虎嫂子了母亲啊现在本是开兵之计而且看阵地神重之身使劲杀绝两阵也罢三次里我儿不哭
可是此使不得，这是从容那者怎肯关心。母亲，孩儿另有一计，儿有计，啥有人能得才兵，儿情愿与那英勇机会婚。此计较苦，虽不是门当户对，也将是言语出身。长老，传话下去，何时神等有谁退得是兵地，便把小女莺莺与他为妻。老身遵命。夫人有命，何时人等能开得出兵阵，便把英英小姐与他会齐。小生来也。在他倒有退兵之计，昨见先生长你方才已与长老说过，但有退得是兵地，愿将小女莺莺与他为妻。小帅你不用事，即将安出，小帅有一股女心独明强，好为白马将军，也统领十万大军征收不管，小生与他爸爸之交，我一心去永世必来。杀得把马将军呼求一个神兵夫，只是他无领头，愿谁难救情乎？夫法先用援兵之计，各位长老到众女之上小女之人，虽是到夫人也道，小姐身存小物，送与将军与君不利，请将神马暂退一箭之地，三日后功德圆满，完了职务才能送与将军。事既成了，老身就去传话。小姐，那款他不出呀，这个时候他一定也不傻了。但愿他退了这兵，事在紧急，就请先生休息。事情早已修好，请夫人放心。多谢先生，老身告别了，女儿随我来。好了好了，这边顾船退了一箭之地了。长老，快快差一个细心大胆之人请去下士。我之下有个徒儿浑浊为名，最有胆力，待我引你先去见过。
位先生他倒有开兵之计，有私信一封要送与武官阿马将军，你愿去吗？好，先生你不如开兵计，包括你私信到武官，这武器这兵非同小苦啊。先生小亮暗夜俺等一夜不多多黑锅饭，啊喊一声花了啦三公开好仗势俺去为您非仗先生也有精神，我一家性命皆先生所赐，今日两辈小扎了表鞋子，这兵一旁这乃是夫人之红风，先生请长坐，小生言过，母亲不是聪明啊，女儿请进来，不必毕业，今儿张先生乃是一家分了，上前拜过姑姑，今后你们就兄妹相称。妹妹，妹姑姑，
亏你兄长相救，哪有我命？你必须要经历姑姑一战啊！俺家人命儿薄。有小姐为王，张先生啊，小生醉了，八戒夫人，且慢不过。夫人跟前有句话要说，有话请讲。现在沈飞虎位置了事门，便在仓促。夫人正是能太在兵地不领何人，就把莺莺小姐陪他回去。是有这句话没有？有啊。但此事是在听声而成，先生是有活命之恩，怎能先相不领走？夫人千字，借兵借位即是小生所作，夫人应该谨守诺言，把小姐许与小生，为何会说兄妹相称？小女终身乃相国林中一言，须与老孙侄儿承恩回去。现在有事捉他前来，他若来了，叫老孙无一回答。请问夫人，夫人既有遵守相国一言，又为何当众许亲？这个。至今老僧愿赌一金不为首，望先生领聘高门。小僧当时亲身而成，岂为吞吐你的前任？哼，你把长公小困了，即便告辞。张先生，请小子记着，老僧当领徒报答。待我叫红娘送先生回吧。张先生，你刚才少饮一杯，岂不是好？红娘子，你也无度，我还什么罪嘞？现实之事，小孙这一封信本不做到，只是夫人当当地凭他据，幸亏许下了婚姻。红娘子，这不是你我两人听见的，两老下数百声中，上月天下月地，为天菩萨多听见的。不料是今夫人得孙变卦，
叫小生心情之中更无笔录。红娘子，我只在你红娘子面前死尽了吧。哎呀，先生，张先生，今日之事夫人预言在先，事情他反悔了，莫要是你先生听了气恼，就是我红娘听了也实在替先生于心不平。红娘子，你若于心不平，何以叫我呢？是对你说吧，小姐她对你也未必无情。让红娘来想个法儿，叫你们两人一同情谊。请问即将恩臣，先生有一股情，必然如此。我小姐也再好情谊，今晚先生不妨试探一曲，看小姐有什么话说。再有好意，我明早定来告知。哎呀，小生当日红娘子的成绩。打开了
的一腔心事，王家将送今天一定是红娘打来的。掌声啊掌声，你也太大意了。相思恨昨天，满把要金炉，若是雨风尘，芳歇影一动，此情不可回，须臾何时闻？莫非月华明，牵连花影中。红娘，姑娘，小姐，这东西是哪里来的？才敢把这金贴儿来戏弄我，我什么时有见惯这样的东西？我要去禀告老夫人，打下你的下半子来。哎呀，小姐，小姐，这金贴儿是我拿来的，我又不识字，知他写的是些什么呢？小姐，你不要闹，红娘到夫人跟前插手去。插手哪个？出水掌声，红娘，我暂且饶他这一次吧。少了掌声都不要紧，只是红娘怕夫人知道，要把我打下下半截来呢。红娘，老夫人管你是与我天地说话不放肆的。哟，小姐，你一会儿叫老夫人把红娘打下下半截来，一会儿又替红娘讲情了。红娘，你不知道张先生与我名之恩，我是高知夫人，划了他的名声与情不哎。我若不高知夫人，他一语还不知要闹出什么事来呢。要不是老夫人需要换玉拿，他管这样讲，管这样写吗？就是我家亏了他，他也不该死吃啊。也罢，等我写过今天，叫他一语不可死吃。小姐，你写什么呀？你这不是要害了他吗？红娘，你不知道，若不叫他死心，他一月晚不知要闹出什么事来呢。哎呀，小姐，你写什么呀？红娘，你去对他说，我与他乃是兄妹，叫他以后不要胡思乱想，
啥事再晚定要告知夫人。红娘，你你也逃不了这个关系，去吧。我不去。快拿去。我不去嘛。拿去啊。小姐，你这是何苦嘞？这女子不听使唤，红娘子，事情怎么样了？No, 这里有诗句是：待雨细向下，等月亮上来，迎风无半开，是他开门等我，会将花影同你是女人来，那就是小生来了。红娘，你看今夜月把风清，正是烧香的时候呢。哎，我也是说正是烧香的时候呀。各位，我早把香盘摆好了。娘子，嘘，小姐来了没有？来倒是来了。哎，我且问你，是他真的让你来吗？这还有什么假的？小生是崔世美的属下。你不要总着个门而过去，怕小姐疑心是我带你来的。
家，跳家，听我的话不为错啊，是是。小姐，画面没有什么。哦，好像有人说话。哎，没有没有，连个三银子也没有。小姐，你还是烧香吧。红娘帮你吃饭吧，啊！
先生扶我，谁什么我扶他进身，我与他今日还心儿相印，挂老母人门屋，拉恰婚姻。也愿我女儿家恰生生，不为了神家王辉，从此日个化人怨天也尽，凡中相思结了今生。望去太平，小弟你要到哪里去呀、啊、来归寂寞散散心，此次红娘带小弟同去，只要我一步才归门，你便是婴儿不离身。小姐，某娘是谁小姐呀、啊、你使用得好啊，老夫人举棍得劲，小妹想不是得劲，不要冤屈了红娘。小弟，红娘刚才侍候老夫人，听那太医生张叔的病重得很呢。他怎样了？他已是三米不进，只剩下一口气了。哈、啊！去送这张三嘛，我有事要见你又来了。你就要采笔青的呀，阿罗勇，你去年张三病沉重，小弟呀，你是一位儿闹，一位儿愁，一位儿欢，一位儿空，那张三子。一半儿相思，一半儿恨，一半儿痴迷，一半儿疯。红娘，这样方式，我知道你这样方儿呀。不是宁波富光开，平时发香花影动，是什么太阳西厢下，像红日一身忧愁，恰把那牛人来捉弄。哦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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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红娘，进犯绝不哄你。我不相信，我请太医去看看。
红娘，你好糊涂啊！小弟，你真是聪明一世，糊涂一世。小姐的心事，红娘还能不解吗？好姐姐。去吧，对，是见明的呀。身体可好？很好。几天晚上我还看见他到花园里去烧香，烧到半夜还没有回来。是真的吗？是我亲眼看见的。火郎啊，你去唤红娘来。啊，红娘传见老夫人。都
小姐人晚不归下。母亲，你做什么？不用你多嘴，快去取家法过来。老夫人，好端端的为什么要跪下呀？跪下，跪下就跪下。下去，红娘，你知罪吗？红娘不知罪。宦官强罪。我来问你，你与小姐每夜到花园里去做什么？啊，原来为了这件事呀。嗯，还不是这样。不然做什么呀？到花园嘛，烧香呀。为何深夜不归？是在姐呢，我们很早就回来了。混乱姐呢？你不是，我打死你这小贱人！算了，鬼孙，听红娘说。讲。雨天夜里，红娘与小姐也总不是听娘。讲究什么？他三姑姑第一句，要去相思等我的言语，要你们去问候些什么？问候嘛，就是问候了，有什么好说的呀？你们去问候，那张生他是些什么？他是夫人做成。小小声伴到长西边雨，以后呢？以后啊？怎么样？以后的事嘛，以后再讲好啦。小先生万不可讲。他是红娘，你先在。小姐，叫小姐转前来。小先生，他一个女孩儿家，我一三更叫他来做什么？我也不知道叫他来做什么。又怎么样？哎呀，时间到这里嘛就完了，哪来这许多以后呢？小先生，万不可讲。不讲。月儿在上绿纱灯。
其间何必哭醉酒，夫人啊，你得放手是前放手，得把手是前把手。天哪，我堂堂相夫竟出了这样的丑事，待我把那锦绣拉到官府中去。夫人，你去告谁？去告张生。此事怨不得张生，也要怨那个不识羞耻的先生，也怨不得小姐。哼，都是你这个小先生。哎呀，这与我红娘有什么相关呢？是次大冤大过，怨你老夫人。我夫人，此事是高大官吏，夫人身上系有三个不死。怎么，我倒有三个不死？你与我讲。我给翻云覆雨三碗杯，许了婚事与反悔，想那日兵为铺就时，那个借了这桃子，你本是想个夫人受高名，岂不问言而无信，不应该。哪儿不该把张生女子私怨来，再叫这怨女狂夫乱梦配，莫道他分的金莲把花儿采，虚忘了云纱苍儿你是几开，啥日官府来东门你自家不念言语才，这三不该，啥分那凡子之争那一股偏是在相公的女群才，千年的大事连灯儿都转不进马门儿发牛街。哎呀，夫人，那张生谁不是王堂之子，会掐也与送牛送菜之间菜，倒不是神仙太子娘祖给呀批下了这城市居心情。你去叫小姐来。这丫头一席话刺痛了我，我的心疼，倒叫老师发了愁。他家隐隐许了张仲才，把一人正派高门楼。
酒旁，相扶明生一担忧。而今日覆水难再休，倒不如顺水且退酒。既你愿并非心中愿，生死哪曾归幽路秋。见过母亲，儿娘啊，母弟儿，你为人凄凉，这都是我的孽障，还怨着谁了？红娘，你去换那锦绣来。换哪个呀？长孙。是。传见夫人，好过保佑秀才，竟为做出这种非礼之事。事已如此，就把莺莺许你为妻。传见有母，但有一件。我家三思不早把义女婿，明日你便上京应试，等过完回来再与我女儿成亲，若不得过，就来见我母女。红娘，吩咐准备粗粮，安排酒菜，明日在十里长亭。即张先生见迎。不早，你们分别几句，不要误了他的行程。红娘，吩咐掏车，为娘在车上等你。Thank you.
里君为等人等归期看老母从功名苦相比秋风似珍重，我这里青罗有心应当谨记。虽管那雨归无归，早回醉应你我，应你我美在葬礼。小生告别。